Urin 小猪哈、哦，你要用，来先放这就可以了。拿一个这个，是 Miro 的吗？喂，大家，我今天做的题目是一个比较实验跟探索的部分，因为我今天要做的题目是在想要把工时记录搬到区块链上。那但是区块链其实相对来讲算是蛮新的技术，所以有蛮多需要探索的地方。那这次今天的这个时间，我大概只会做一个简单的探索跟实验，不会说真的有专案的成果。那我曾经做过一些跟劳工相关的专案，比如说1111修的修法计算机，我觉得这很快又要拿出来用了。然后对，然后还有劳基法的函式库，还有劳动权利的网站，那这一系列都是跟劳工相关的，那就是我最近在 focus 的主题，其实都在劳工的部分。那我们接下来想要做的是更进一步，就是说工时记录。那为什么会需要工时记录呢？第一个原因就是啊，工时记录通常都是有两份哦，一个是工时记录，一个是理工时记录。这个是给劳动局的啊，那个是真的官表。那这就是一个蛮严重的问题啊，比如说是那个security 那个保全业就很严重这样的问题哦。那第二个问题是劳检员只有一点点，但是要劳检的企业有很多。那所以说这个问题其实是蛮困难要被解决的。所以说我想要问的问题是这样，就是我们有没有一个可以更透明、更正确、更不能被篡改的方式来记录工时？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有没有更有效率的方法，可以让劳动局可以更有效率的去检查一些特定的企业，让它比较高的几率可以检查出就是有问题的企业。那我今天要做的事情哦，就是因为其实区块链算是还蛮新的技术，所以我今天会做的事情会先做一些 research， 会先研究一下现有的打卡系统，有些是那个就是你用卡去逼的、啊，然后也是用 mobile app 打卡的，这些会去研究一下。那如果你大家对劳工议题就是有研究的话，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现在劳检到底遇到的问题是哪一些，然后接下来才讨论就是说这个问题有没有办法用区块链解决，因为区块链其实是一个不可以篡改又透明的东西嘛，但是它到底有没有办法实际解决问题其实是不知道的。那我们就可以在这个专案会去讨论一下它可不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接下来会去探讨就是说是不是我们不用区块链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如果可以不用区块链解决，我们也希望可以用不用区块链去解决这个问题。那还有一些就是各式各样，就是主要是讨论的部分。那假如说你对区块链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来加入我们讨论。那假如说你对劳动这个议题有研究的话，也可以加入我们的讨论。那大家一起来研究一下，就是工时记录或是劳检这个问题有没有一个更好的解法。好，谢谢。